天下的父母辛苦操劳一辈子，在年龄老迈之后，或多或少都会积累一些财富。随着年龄的增长，身体逐渐老化，老人们开始考虑将自己的财产交给子女，最后帮子女一程。然而，积累财产难，守住财产更难，分配财产才是难上加难。倘若在错的时间把财产交给儿女，即使交给儿女财产的地点再对，也会产生后患。那么人到老年，到底什么时候将钱财交给子女合适？三位老人说出了心里话，体会人间冷暖，看尽世间百态。欢迎您收听人生语录。今年60岁的吴女士自述：我会趁着一时还清醒的时候，能早告诉儿女银行卡的密码，就早告诉儿女银行卡的密码。除此以外，我还会告诉儿女具体的存款数额。然而，我不会把存款过早交给儿女，只希望等到我万一失去清醒意识，或者与世长辞的时候，儿女可以拿着银行卡去银行取钱。之所以大费周章，是因为我怕过早把存款交给儿女，等到用的时候，儿女不愿意交还部分存款或者全部存款。因此，最起码在我有意识的时候，存款要在我的掌控范围以内。这样一来，儿女还会更加重视我，无论我说的话还是办的事都还有分量。相信我煞费苦心，能够了却生前身后事。今年65岁的张先生自述：我向来在儿女面前没有遮掩过存款，我要的效果就是让儿女看得见、摸不着，从而我才能牵制儿女，并且我会有言在先，儿女到头来能够分到多少存款，关键需要看儿女在有生之年的表现。为了在我100年之后实现最终的论功行赏，我会提前立好遗嘱。遗嘱不是自立好以后就不再改变，而是会时常改动。改动的依据就是儿女后续的表现。如若我活的时间足够长，即使儿女是在逢场作戏，我透彻了解儿女也是如鹿遥知马力一般。当然，我还会把取款的密码一并写进遗嘱里面，由此我才能够尽量减少近处的忧愁，尽量减少远处的顾虑。况且遗嘱还能够规避儿女的纷争。70岁的谭女士自述：我现在已经失去了基本的自理能力，即使我有存款，我也没有办法出去取钱或者消费。在逼不得已的情况下，我才把银行卡交给我较为信得过的儿女，密码会口传心授给较为信得过的儿女。等到需要取钱的时候，儿女就可以代为取钱；等我需要消费的时候，儿女就可以代为消费。我早就已经跟较为信得过的儿女约定好了，未经我同意，不要动用银行卡里的存款，只因我的手机有短信通知，即使行动多有不便，银行卡的余额变动也会了如指掌。不是我不信任我的儿女，而是在有些时候我更加信任钱。以上就是3位老人关于转交财产的心得感悟。除了3位老人所强调的因素以外，在确定交接时机前，仍需考虑一些重要因素。1. 老人在经济状况良好且稳定时，是将财产交给儿女的最佳时机之一。这意味着老人可以不依赖子女，拥有足够的退路选择，更好地享受退休生活，满足自己的需求和兴趣。此时，老人有足够的财务余地来确保自己的舒适与幸福，在存款或者退休金方面比较充裕，能够满足自己的生活需求。同时，他们也能更放心地将财产移交给子女，而不必有什么负担。经济稳定意味着老人可以为子女提供更好的经济帮助和支持，无论是在教育、创业还是其他方面。通过将财产移交给子女，老人可以帮助子女实现梦想，减轻他们的经济负担，
支持他们追求更有意义和有价值的事业，是老人为子女未来创造良好条件的一种方式。当老人的经济状况稳定时，他们可以更好地规划和管理财产的过渡。通过提前和子女进行充分的沟通和协商，共同制定详细的计划和安排的方式，将来财产过渡会更有条理和顺利进行，避免了由于经济不稳定而导致的困扰和纷争，为老人提供更多的时间和精力来关注生活。通过将财产移交给子女，老人可以为整个家族创造一个长期稳定的财务基础。这些财产可以作为家族的遗产，为子孙后代提供更多的选择和机会。即便这笔钱的数目较少，对子女来说也是一个很好的助力，客观上减少了子女的经济负担，对家族的繁荣和持久发展来说十分有利。父母也可以通过传承家族财富，向子女灌输正确的财务观念和家庭价值观，培养他们的责任感和担当精神。这对一个家庭来说比钱财更为重要，是精神和文化层面的熏陶与进步。2. 当老人身心健康时，适合将财产移交给子女。首先，老人身心健康时，他们有更好的判断能力和决策能力，能够清晰地思考自己的未来，明晰财产转移的影响，并做出明智的财务决策。他们可以更好地评估自己需要的财务资源和保障，以及孩子们对财产的管理能力和诚信度。身心健康的老人能够更加理性地进行财产规划，确保自己和子女都能从中受益。另外，老人身心健康时将财产移交给子女，还可以为老人自身带来一定的安心和解放。当老人将财产移交给子女时，他们能够减轻自己的财务责任，享受更多的自由和无忧无虑的日子，可以专注于自己的兴趣爱好、健康和与家人朋友的相处，而不必过多担心财务问题。身心健康的老人能够在财产移交过程中提供指导和建议，他们有丰富的人生经验和智慧，可以为子女提供宝贵的财务建议和经营思路，这样带来的好处比金钱要更为持久。在这个过程中，老人可以与子女一起制定详细的财产过渡计划，确保财产平稳过渡，避免潜在的纷争和矛盾。他们的存在可以给子女信心和安全感，并且尽量避免可能产生的龌龊。老人的身体和精神状况随时可能出现变化，谁也无法预测未来，这会影响到他们对财产的管理能力。而将财产移交给子女，可以避免因老年疾病、认知能力下降或其他健康问题而导致财务管理困难的情况发生，以便他们的孩子能够顺利地接手和管理财产，将危险扼杀在摇篮。在身体健康的时候，老人如果对财产管理和移交存在疑问或困惑，他们可以寻求专业人士的帮助和建议，如律师、财务规划师等，这样就能避开法律问题，让财产移交更为顺畅。3. 最恰当的财产转移时间是家庭和睦时。家庭和睦是财产传承的前提。一个和睦的家庭能做到关系融洽、相互尊重、和谐相处。在这样的家庭氛围中，财产移交给子女将更加顺利和平稳。和睦的家庭关系有助于减少争执和纷争，避免因财产分配引起的家庭矛盾，也更有助于形成良好的家族价值观念，使子女们具备正确的财富管理观念和行为习惯，继承和扩大家族财富。在家庭和睦的情况下，子女更有可能做出明智而负责任的决策，以继承和管理父母的财产。家庭成员之间更有可能保持长期的良好沟通和合作，这是非常重要的。因为财产移交并不仅仅是一项经济交易，而是涉及到家庭中每个人的利益和未来。
通过良好的沟通和合作，家庭成员可以共同制定财产移交的计划，充分考虑每个人的需求和期望。他们可以坦诚地讨论财务安排、资产分配和未来的规划，避免误解和不满的发生。这样的沟通和合作将有助于建立一个健康、和谐的家庭环境，将财产转移产生的风波降到最低。在相互尊重和理解的氛围中，子女可以更好地考虑到家庭的整体利益，而不是仅仅追求个人利益。他们可以更加谨慎地管理和利用财产，为家庭的长远发展和福祉做出积极贡献。当父母选择将财产移交给子女时，这体现出他们对子女的信任和支持，也意味着他们希望为子女的未来提供经济安全。这种行为有助于加强家庭成员之间的联系，增进亲情和团结。同时，子女也会感到父母对自己的关爱和重视，这对他们的心理健康和幸福感有积极影响。财产是好东西，既可以作为有生之年的物质保障，又可以留给儿女，可是处理不当，反倒会引发不尽如人意的事情。手里的钱交给儿女之前，务必要审时度势，考虑尽可能全面，思索尽可能深度，由此才能避免出现遗憾的情形、追悔的情况。感谢您的收听，下期再会。